go, go! 开门啊！你是谁呀、啊？我是萝莉，你的小萝莉啊。哎，这都十一点了，你才回来？老实交代，侄儿，你都干什么去了？糟了，老婆大人，今儿听上去心情不好。我没干坏事，刚才我一直在中文角练习中文呢。真的假的呀？当然是真的，骗你是小狗。那我问你，你都练习什么了？准备控制学员网络圈网。高高，今天别人告诉了我一个笑话，可好玩了。这个笑话是这样子的。发现美洲新大陆的是 A. 哥伦布 B. 迪伦布 C. 杰伦布 D. 梅伦布，你猜哪个对？好好笑啊，无聊。看来我们小点不一样。高高，你先让我进去好不好？十一点了，我还没吃晚饭呢。对了，你做了啥好吃的？我做没做好吃的，和你一毛钱的关系都没有。你走吧，直接和你中文奔幸福去。哎，高高，哪能啊？别吃醋，你难道不知道我最爱你吗？你爱我？哎呦喂，我还真不知道。怎么个爱法？我很爱你，我真爱你，我好爱你，我特爱你，我就爱你，我老爱你了，我多么爱你，我非常爱你，我怎么这么爱你？打住打住，变凉快去，翻来覆去，就这么老三篇，我都听腻了。我来点新鲜的。我对你的爱就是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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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什么当当当当当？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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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是 Only you 能把我幸福。 Only you能买菜和做饭 ，Only you 能保护我，在我考不好的时候安慰我，所有的一切就是 Only you。高高，完了，你让我进去吧。要不然吵醒邻居不好。吵醒邻居不好，吵醒我就没事。我问你，你哪一天十一点以前会来过？今天我想明白了，以后要么你早点回来，要么早点玩玩。高高，现在我虽然不能常常陪着你，可是这不代表我不爱你。我努力学习中文，准备控制学院全网，是因为我知道只要我赢了，我的节目就能上网络全网，世界各地的人都能看到我，我还可能拿到奖学金，和你一起去中国。你不是一直想去中国看看吗？杭州、大理、西安，我想为了你实现这个梦想，你是我的动力，而让你幸福是我最大的希望。可是你现在却要和我分手，高高，我太伤心了。你不懂我，我走了。站住！你去哪儿？你给我回来！桌上有宫保鸡丁和蚝油生菜，你走了一天，把胖子扫光，要不然太浪费了。快点坐下，吃。
好呢？That was it. The after he says, 快点儿坐下吃。